我和男友相恋5年，他一直舍不得给我花钱，就算是情人节，他也是捡别人扔掉的花送我。可在闺蜜生日那天，我却看到他不仅带我闺蜜去了我一直想去的巴厘岛度假，还给她举办了一场盛大的生日派对。我哭着质问她，她却满不在意，朋友而已，你别无理取闹。后来她一掷千金，只为和我复合，我却挽着新婚丈夫的手，再也没给他一个眼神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这天是闺蜜江南怡的生日，我早早地订好了她最爱的那家餐厅，也买了她很久之前就喜欢但是舍不得买的包作为礼物。可我在餐厅里待到人家打烊，也没有等来江南怡。这期间我打过很多次电话给她，她都没有接。同时没有接电话的还有我的男朋友周宇。我虽然觉得奇怪，但从来没有将他们俩联系在一起，毕竟他们俩是属于见面就掐，谁也看不上谁的。餐厅打烊，我带着礼物在大街上继续联系江南怡的同事和她的亲戚，但是都没有一个人能够联系得上她。我急得立刻冲到了附近的警察局，想要报警。正当我快要踏进警察局的时候，手机响了，但并不是江南怡，而是我和江南怡的大学班长。我和班长大学都没有怎么联系过，这个时候打电话我还觉得有些奇怪，但是我没有想太多，直接接了电话。那边传来班长的平静但却有些严肃的声音：宋之夏，你还和周宇在一起吗？周宇和我是同个大学不同专业，但是他在学校里也是个风云人物，所以那一届基本都知道我和周宇的关系。我皱着眉头问班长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那边轻轻地长叹了一声，似乎不知道怎么开口。直到我没了耐心，催促地问他到底有什么事情，他这才开了口。我在巴厘岛看到了周宇和江南怡，今天是江南怡的生日吗？周宇给江南怡举办了一场盛大的派对，并且说江南怡是他此生唯一挚爱。我的脑袋像是被五雷轰顶，一片空白。半晌，我才结巴着怀疑，不可能吧？周宇他怎么可能和南怡？我的话还没有说完，就看到了班长发给我的图片和视频。图片上有江南怡穿着比基尼，正在巴厘岛的海滩上给周宇涂防晒霜，也有江南怡和周宇在海上亲密地玩着水上项目，两个人笑得都跟花样。更有他们两个人在沙滩上熟视无睹的接吻。而视频则是派对上的事情。周宇捧着花走到江南怡的身边，拿出一枚钻戒，半跪向她求了婚。渐渐，泪水浸湿了我的眼眶，让我有些看不清画面，但却能听到周宇认真而深情的告白。我周宇这辈子只喜欢江南怡一个人，她是我今生挚爱，此生唯一。我的手颤抖着，连手机也没拿稳的掉在地上。我真的不敢相信，这是我的男朋友。我和周宇相恋5年，他从来不舍得给我花钱，房租是我交的，生活必需品是我买的，每次出去吃饭也是我付的钱，每年的纪念日只有我送周宇礼物的份，他最多带我去楼下吃顿麻辣烫，还不准我拿荤菜，美曰其名的说什么麻辣烫店的荤菜都不干净。只有一次情人节，周宇下班回来捧了一束玫瑰花给我，我开心极了，高高兴兴地发了朋友圈。可是却在仔细欣赏的时候，发现了上面贺卡上的名字不是我。我去质问周宇，他才告诉这是他在垃圾桶边捡到的花。当时我觉得特别可笑，我的男朋友为了不给我花钱，居然去垃圾桶边捡
别人不要的花送给我。当时我就和周宇提了分手，可周宇却拿起了自己的银行卡余额，哭着说他这些年这么节俭，都是为了能给我买房子。他说他想娶我，想给我一个家，他还让我不要那么物质。当时江南姨也劝过我很多次分手，说周宇根本配不上我。可是我恋爱脑，周宇的一番话让我感动得不行，立刻就原谅了他。我也相信了他不舍得花钱，只是因为他要存着这些钱给我一个未来。只是我却没想到，他不是舍不得花钱，只是舍不得给我花钱而已。周宇明明知道我最想去的地方是巴厘岛，可是他只舍得带我去郊区的湖边露营，却带了江南姨去了巴厘岛度假，还给他准备了这么一场盛大的生日派对，简直太可笑了。我还经常说别人防火防盗防闺蜜，可我的闺蜜根本看不上我的男朋友。但没想到江南姨早就和我的男朋友勾搭在一起了。宋之夏，你没事吧？班长的声音还断断续续的从地上的手机里传来。我弯下腰捡起电话，向班长道了谢，就急匆匆地挂了电话。我浑浑噩噩地回到了出租房，看着我用心装扮的家，突然扯出一个自嘲的笑容。这个出租房是周宇看上的，租金并不便宜。那时候我工资不算高，去掉房租以后，其实也剩不了几个钱了。但周宇说，只有房子住得好了，日子才过得开心。你放心，我以后肯定给你在最繁华的地方买个大房子，让你每天起床就能看到黄浦江。我当时开心极了，立刻就和中介订了这个房子。但订完房子，周宇又说，对了，夏夏，我们公司其他同事都天天开车上班，我这好歹是个组长了，天天挤地铁太丢人了。不然你问你爸妈要钱买辆车算了，正好我也能接你上下班。我想也确实是这样，我们这个出租房离我们俩上班的地方都有些远，开车确实方便些。再加上我家里确实算富裕，能出这些钱，就问爸妈要钱买了一辆汽车。可是这个车子自从到周宇的手上，他几乎就没有接过我上下班。我当然生气，就去找周宇理论。周宇又抱着哄我，夏夏，你要把目光放长远些，这几十万的车有什么好的？等以后我给你买兰博基尼开。当时周宇虽然刚毕业不久，但也算年少有为，进公司没多久就当了组长，前途不可限量。所以听到了周宇画的大饼，我已经在幻想以后的幸福生活了。可是现实却给了我狠狠一棒，我不知道哭了多久。手机铃声突然在我耳边响了起来，我打开手机，看到了是周宇打来的电话。犹豫再三，我还是按了接通键。那边传来周宇有些疲惫的声音，夏夏，我刚刚临时接到要出差的消息，忘了和你说，这边才刚下飞机。你打这么多电话，是发生了什么事情吗？我听着周宇伪善的声音，现在只觉得特别的恶心，尤其是想到现在，说不定他正赤裸地和江南姨躺在一张床上。我呼了一口气，认真说道，周宇，我们分手吧。就算我有恋爱脑，但现在也是真的清醒了。周宇觉得我只是在闹脾气，你没事吧？宋之夏，好端端的提什么分手？我知道我这2天工作忙没照顾好你，这不也是为了我们的将来吗？又是这句话，这么多年，我真的以为周宇是在为了我们的将来而努力。可是我全都搞错了，他为的是他和江南姨的未来。我并没有闲心继续陪着周宇演戏了，直截了当地拆穿了他。周宇，巴厘岛好玩吗？电话那边像是静止了一样，没有人说话。
我低头看了一下手机，发现没有挂断，于是我继续挑明：我知道你带着江南怡去巴厘岛的事情了，也知道你和江南怡告白了。说实话，周宇，江南怡现在是不是就躺在你的旁边？夏夏，你听我和你解释，是因为我和江南怡来这里出差，但是之前有个老总看上江南怡了，总是对她动手动脚，这没办法，我才和他演了一出戏。我听到周宇非常牵强的解释，觉得特别好笑。要不是看到图片和视频，我恐怕还真的要信了。但现在我怎么可能还会相信？我没有继续这个话题，只是说道：周宇，我最近看中了一款包，不贵，几万而已。你工作这么久都没送我什么礼物，你正好出国去买下来送我好吗？周宇一听到我的话，顿时厉声喊道：宋之夏，你怎么这么物质？几万块钱的包还叫不贵？都说了，我们现在省钱都是为了以后的幸福生活，你现在怎么变成这种拜金女了？拜金？周宇，这话不要太好笑，我家里的钱是我几辈子都花不完的。周宇居然说我拜金，说到底，周宇就是不喜欢我，所以舍不得给我花钱罢了。得到周宇的回答，我心灰意冷。周宇，你和江南怡……可是我的话还没有说完，周宇便大声打断了：够了，就是朋友之间互相帮个忙而已，你别无理取闹了好吗？周宇说完便挂了电话，就好像我才是做错事的那一方。我沉默了一会儿，手机黑了屏。原本我是想打开手机看一下时间，却忽然发现手机上的壁纸还是我和江南怡的合照，我们俩高中时候的合照，两张稚嫩而不施粉黛的脸蛋都笑得很开心。如果没有我，江南怡恐怕现在都被他那个变态老爸打死了。可是江南怡是怎么做的？将仇报。我和江南怡是高中同学，她家境不好，是中考的时候全市第一才来到我们这贵族学校的。江南怡长得漂亮，可因为家境，她长得漂亮反而成为她在这个学校被排挤的原因了。女生不愿意和她接触，男生也以欺负她为乐。我一向不喜欢这种活动，就成为了班级唯一没有霸凌江南怡的。但我那个时候也和江南怡没什么交集，直到那次江南怡3天没来上学，班主任让身为班长的我去他家看看什么情况。我拿着地址去了江南怡在学校附近的出租屋，却看到她奄奄一息，全身是血的躺在地上。我吓了一跳，赶快喊司机帮忙送江南怡去了医院。医生和我说，江南怡是被人打成这样的，看失血情况有大半天了，要是我晚一点送过去，说不定人就没了。江南怡醒来之后就和我说了这件事，原来江南怡是被他的赌徒爸爸打成这样的，这些年他一直受到他赌徒爸爸的迫害，身上的伤几乎就没有好过。我气得不行，和江南怡说会帮他解决这件事。于是我让我爸爸请了律师，搜集了江南怡爸爸的罪证，成功将他送到了监狱。后来我也将江南怡接到了我家里住，在学校为他撑腰，这也让江南怡不再被霸凌。再后来便是我们考上大学的事了。我和江南怡是同校同专业，又很幸运地分到了一个宿舍。大学不比高中，这里没有那么看重家境，所以当漂亮的江南怡出现后，就成了所有人的焦点。而在她身边的我就显得有些平平无奇，只是我从来不会在意这点而已。我们认识周宇是在学生会里，我和江南怡都是学生会的新成员，而周宇大我们一届，那个时候已经是学生会的会长了。当时学生会要在迎新晚会出节目，周宇在知道我会弹钢琴后就找到了我，
希望能和我一起准备个节目。我当然应下了。于是那段时间经常和周宇单独排练。周宇确实有魅力，我也承认自己在那段时间的相处中喜欢上了他。只是当时周宇算是我们学校的风云人物，大家都说他和江南怡最配。这也是我第一次有些自卑，觉得自己配不上周宇。但那次部门团建，我借着酒劲向周宇告白，原本以为周宇会拒绝，但却没想到他同意了。和周宇确认关系后，我当然立刻把这个消息告诉了江南怡。可我并没有收到江南怡的祝福。江南怡很生气地跟我说：“我讨厌周宇，你为什么一定要和他谈恋爱？”我也不知道周宇和江南怡什么时候结下的梁子，只知道这两个人见面必掐，从来没好过。后来我也试图平衡他俩的关系，但他俩好像更加讨厌彼此了，于是我就放弃了，尽量让两个人不要见面。但我真的想不通，江南怡到底是什么时候和周宇勾搭上的？作为我最亲密的两个人，我居然毫无察觉。我在回忆里不知不觉睡着了。第二天醒来，我才发现枕头已经湿了一大半。我浑浑噩噩地起身，走到厨房，给你倒了一杯水。这水还没喝完，急促的电话铃声便打断了我。我低下头看，居然是江南怡打过来的。或许是没想到，我犹豫了片刻，但还是接了电话。那边的江南怡似乎没想到我会接得这么快，有些意外。宋之夏，我看着我和江南怡的通话背景，是我们第一次出去旅游的合照。他那晚喝醉酒，哭着说要和我做一辈子最好的朋友。这句话他可能都忘了，但我却记住了。我将水喝完，问：“有什么事吗？”江南怡似乎是见我的语气很平静，略带迟疑地问：“你都知道了？”我其实并不是很想回答江南怡这个问题，因为这距离我知道真相只过了一夜。我还没想到怎么面对他们。江南怡见我没回答，在那边似乎轻笑了一声，随即才说道：“宋之夏，你这人从小到大什么都有，什么都不缺，但我恰恰和你相反，我早就什么都没有了。”我皱了一下眉头，没理解江南怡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，但他熟视无睹地继续：“看到你现在终于失去了一样东西，我还挺开心。”原来是这样吗？听到江南怡说这话，我的眼泪竟然落了下来，眼泪滴到手机的挂断键上，不小心将电话挂断了。我的心因为江南怡的那句话疼得厉害。这么多年，我拥有的江南怡都有，我没有的，只要江南怡想要，我也会给她。可她这么多年，原来都是这个心思啊！在巴厘岛的江南怡又给我打了个电话，这次我毫不犹豫地接了。可是我还没来得及说话，那边就传来了周宇的声音：“宝贝，你刚刚在和谁打电话？”我的心一紧，随即剧烈跳动，是在和同事交代工作呢。老公，你到底打算什么时候和之夏说呀？总不能让我一直这么没名没分的当小三吧？江南怡撒娇地开了口：“老公，我记得周宇一直很保守，他和我说并不喜欢没有结婚就喊老公老婆，原来只是不喜欢和我而已。怎么会呢？这次回去我就和他说清楚，早就不想和他在一起了，天天看他那张脸烦都烦死了。”说着，他似乎亲了一口江南怡。我听到了啵的一声，还是我们南怡长得漂亮又可爱，油腻的夸赞声刺激着我。我立刻挂了电话，不敢再听下去了。这个时候，我才发现我早已经泪流满面，整张脸都惨白的吓人。听到这样的一段对话，已经让我恶心的不知道该说什么了。但江南怡似乎并没打算放过我，他又给我发了微信。我看了一眼，他给我发的是一个微信名片。我点进名片，
这人的头像是周宇和江南怡的亲密合照，微信名叫 Z 宇俊，应该是周宇的小号。我犹豫半天，还是添加了好友。那边好像在等我，瞬间就同意了。我的心剧烈跳动，颤抖着手点进了他的朋友圈。他的朋友圈里密密麻麻的都是关于他和江南怡的事情。我几乎是自虐的滑到了最下面，发现最早的日期是我和周宇恋爱3周年纪念日那天。我几乎是条件反射地想起了那天的事情，原来一切都有迹可循。周宇小号的第一条朋友圈只发了一个图片，是他和江南怡的牵手照，江南怡的怀里捧着一束玫瑰花，看起来和他一眼耀眼。周宇虽然没有露脸，但他手上露出的那枚戒指是我送给周宇的恋爱2周年礼物，可现在周宇就带着他去牵了别的女人的手，真可笑。这条朋友圈的配文也很简单，我终于找到了想牵一辈子手的人。我看到这行字的时候，才终于笑出了声，但笑着笑着，我的眼泪就模糊了我的视线。那天是我们恋爱3周年的纪念日，周宇说会有一个惊喜送给我。我听到的时候很开心，就给周宇买了他一直都很想要的那块表作为礼物。可是纪念日那天，我打扮得漂亮，坐在餐厅等了一整夜，都没有等来周宇。我中间也给周宇打过电话，可是都没有人接。等到餐厅打烊，我回到学校的时候，才终于看到了周宇。可周宇的身上却背着江南怡。我当时用颤抖的手拿着手机拍了几张照片作为证据，随后直接冲了上去质问他们。周宇当时看到我的时候有些惊讶，但很快就冷静了下来。我也看到周宇背上的江南怡有些不对劲，她全身湿透，脸上也有些红肿，像是被人打了一样。江南怡看到我，那张好看的脸蛋顿时委屈了起来，用着那双已经猩红的杏眼直勾勾地看着我，哭着喊道：夏夏，他又回来了。我知道江南怡说的那个人是他的爸爸，当初他被判了5年有期徒刑，算起来这个时候是该出狱了。周宇和我解释说，他在找我的路上遇到了正在被他爸拳打脚踢的江南怡。虽然他不喜欢江南怡，但是他也知道江南怡对我很重要，不能看着他被打，于是就出手帮忙。后来他俩都受了伤，就去医院检查了，不过手机没电关了机，也没办法和我说一声。我当时当然相信了他们，将江南怡送到了宿舍里，就下来找周宇，将他的礼物送给了他。周宇很开心地收下了礼物，却挠脑袋告诉我给我的礼物被弄丢了。我摆摆手说没事，让他不要放在心上。可现在看到了朋友圈，那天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，似乎已经有了答案。我又往上翻，看到了我们毕业那天，和他一起毕业了，以后我们会有更好的日子的。图片是周宇和江南怡的学士服毕业照。我说那天怎么有一阵子找不到周宇和江南怡，原来他们偷偷跑去拍照了，怪我当时迟钝，相信了是辅导员找他们有事的借口。今天下班路过了花店，玫瑰花特别适合南怡，以后每天下班都送给她送一束吧。配图是一束玫瑰，在阳光下特别好看，后面还跟着江南怡捧花的照片。她的表情娇羞，躲在周宇的怀里，看起来就是幸福中的小女人。我的心一揪，痛得厉害。我和周宇恋爱有5年了，可是他从来没有送给我一束花，而且他还会说那种花都是浪费，没几天花死了，钱就没了。虽然出去的时候，我总是看到别的女孩捧着花羡慕，但我也从没在周宇面前说过。可是在周宇出轨江南怡的这2年，
他竟然每天都会送她花。而最新的一条朋友圈就是在巴厘岛上，周宇和江南怡带着那对戒，幸福而甜蜜。他一掷千金，为江南怡准备了盛大的生日派对，将江南怡宠成了公主。而我却发现他原来从没有爱过我。爱与不爱其实很明显，只是我一直自欺欺人。现在我很累了，于是我删了这个小号，给周宇发了一条短信：周宇，我们分手吧。我和周宇、江南怡毕业后都进了一家公司，只是不在一个部门，但我也并不想还保持这样的关系，便和公司提了辞职。辞职后，我搬回了自己家，一连在家浑浑噩噩地睡了好几天。这期间，周宇和江南怡打过很多电话，但是都被挂断了。后来实在烦了，就拉黑了。直到那天，我叫了外卖，门铃响了，我去开门，但门外不是外卖员，而是周宇。周宇见到我就将他手里的蛋糕递给了我。之夏，你看我给你买的蛋糕，你不是最喜欢吃他家的了吗？我看了一眼蛋糕，是草莓蛋糕，江南怡最爱的口味，而我对草莓过敏。突然间，我这些年的执念好像一下释怀了。周宇从来没有爱我，如果还为了他伤心，实在是太愚蠢了。我平静地说：周宇，我对草莓过敏。周宇的脸上似乎有些尴尬，我刚刚太着急忘了。我摇头：你不是忘了，你是根本记不住。你的那些微信小号我都看到了，你和江南怡说早就和我分手，我也听到了。所以周宇，现在如你所愿，我们分手了。周宇听到我的话，手握成了拳头。所以你就让你爸把我和南怡都辞掉了吗？我皱了下眉头。我们之前的公司和我家又没有关系，他们被公司裁了，和我爸有什么关系？但是很快我就想明白了，国内的服装公司和我爸多少都有些联系。这话只要我爸一说，周宇和江南怡是肯定混不下去的。但这又如何呢？当年周宇这么快就晋升组长，不也是我爸在背后帮衬？既然他的一切都来源于我爸，那现在我爸收回又有什么不妥？而其实我也能猜到，周宇不肯和我分手，不就惦记着我家的钱，以及我这个愿意给他花钱的傻子。如果和我分手，那他和江南怡的日子将比现在难100倍。周宇见我不说话，赶忙央求：之夏，我求求你，让你爸爸再和李总说说，我真的不能失去这份工作。平常如果周宇惹我生气，只要他这样，我肯定是会原谅他的。但是现在我看到他这样，就觉得很恶心。我强忍着生理不适，带着怒气喊道：你当初不也是借着我爸才进了公司？现在你背着我和江南怡搞在一起2年，裁了你又怎么样？周宇听到我的话，顿时气得抬手就想打我，但是他忘了我学过跆拳道。我一把拽住周宇的手，狠狠地抬腿朝着他的腹部一踢。周宇被我踢了一脚，脸上的表情就更难受了，气得还想冲过来打我，但是我却砰的一声关了门。关了门，我就给爸爸打了电话，询问周宇的事情。爸爸却告诉了我一件事：公司决定辞掉周宇和江南怡，并不是因为我爸爸的原因，而是他们私下将项目的核心资料给了对方公司，导致上个项目没有损失惨重。公司没有追究周宇和江南怡的法律责任，还是看在我爸的面子上。我挂了电话，走到床边，看到了江南怡正在楼下等周宇。周宇出来后，他立刻走到了周宇的身边，他们似乎在说着什么，但声音有些小，听不太清。但很快，我就听到了江南怡抬高音量的怒声：宋之夏那个贱人是要把我们送上绝路。我看着江南怡和周宇的背影，扬起嘴角，
露出了自嘲的笑容。这么多年，我对他们都已经够仁至义尽了，可他们还是不珍惜。我拿起手机给爸爸打了电话，让他不用给谁面子了，直接公事公办。做错事的人就该受到惩罚。爸爸自从知道我一直待在家里后，就怕我从此一蹶不振，于是扔给我一个入职协议，让我收拾收拾去他的公司报道。我整理好自己，便去了公司。我大学学的是服装设计，爸爸就让我去找新来的设计总监报道，在他身后学本事。到设计总监办公室的时候，刚想敲门，我就看到了门边的名字上写的名字叫林业泽，是我大学班长的名字，就是那个打电话和我说周宇出轨江南怡的班长。我皱了下眉头，暗自安慰自己，应该只是同名。我敲了门，屋里传来了林业泽平淡的声音：“进来。”这个声音我怎么也忘不掉，就是我那大学班长的声音。我只能硬着头皮打开了门，一直低着头走到屋里，朝着林业泽微微鞠躬：“林总您好。”我不敢抬头看林业泽的表情，但耳边却传来了他的声音：“宋之夏同学，我不记得在大学你是驼背的，怎么外面压力这么大，一年就累得驼背了？还是和以前一样，太爱阴阳怪气？”其实，在大学的时候，我和林业泽吵过一架，大概就是因为周宇吧。林业泽说周宇是吃软饭的渣男，当时我气狠了，甩了林业泽一巴掌。但这才过了2年，他说的话竟然是真的了。我叹了口气，朝着林业泽说了句对不起，紧接着又来了句谢谢你。林业泽扫了我一眼：“你爸把你安排给我，不是让你跟我说对不起或者谢谢你的。”他递了我一个文件：“这是刚刚开会定的项目，你理解之后给我个草图看看。”我打开项目翻看了一眼，有点啧舌。这项目是今年的王牌，你要让我负责呀。这个项目我听爸爸说过，是他今年最期盼的项目。我就是个实习生，一来就参与这个项目，还有点害怕搞砸。林业泽有些不耐烦了：“不是负责，只是让你画个草图，别那么多废话，去工位上工作。”我哦了2声，赶忙离开了。出了林业泽的办公室，他的助理就带着我去工位上了。公司其实我混得很熟了，坐在工位上就开始了工作。到了午饭时间，我刚想要去楼下餐厅随便吃，却在1楼见到了一个最不想见到的人。周宇和之前有些不太一样，他之前虽然不舍得给我花钱，但很舍得给自己花钱，每天穿的用的都是品牌，绝不允许自己和别人有差距。但现在的周宇却穿着最便宜的休闲衣，连胡子似乎都很久没有刮了。他看到我，就像是沙漠的人看到水源，眼睛一亮的就朝我扑了过来。之夏，我知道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求你，你让你爸爸帮帮我。现在所有公司都不愿意要我，我真的走投无路，找不到一个工作了。你知道的，我妈妈身体不好，她就靠我的工资治病啊。之夏，我听到周宇的话，气就不打一处来。你跟我提你妈妈，这么多年，你挣的钱给过你妈妈1分吗？难道不是我每个月都给你妈妈汇钱吗？周宇的妈妈确实身体不好，但周宇每次都和我哭穷，再加上他妈妈对我不错，我就每个月都给他妈妈打点钱，让他妈妈可以定期去医院检查。周宇也不反驳。世事之下，我求求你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你就帮帮我这一次。我之前借了高利贷，我要是还不上会被打死的。之夏，你就看在我们交往5年的份上，帮帮我吧。我瞪大了眼睛：周宇，你什么时候借的高利贷？周宇都这么不舍得花钱了，居然还借高利贷。他结结巴巴：
是我之前炒股输了，我觉得有些好笑，所以你炒了股，输了钱，借了高利贷，还带着江南姨去巴厘岛度假。周宇，你可真是深情。周宇不敢回答，更不敢看我。你滚吧，我不可能帮你的。说完我就准备离开，但是周宇却拦住了，像是耍无赖一样。你不能走，今天你不帮我，我就不走。我刚想动手打他，但一个人比我更快，林业泽抢先我一步，给了周宇一拳。周宇看到是林业泽之后，想起了之前的旧怨，破口大骂，两个人就在公司门口打了起来。但其实是林业泽单方面打周宇，没过一会，周宇就被揍到的倒在地上求饶，而周围也有很多人在围观。我看着被打在地上不起来，好像想讹人的周宇，顿时气得走上前补了一脚。周宇，你别在这恶心我了，一想到你曾经对我做过的那些事情，我都觉得想吐。你要真不服气，我可以把你的事情公之于众，让大家看看到底谁对谁错。周宇听到我说的话，顿时不敢吱声，只默默地走地上爬了起来。但是他没放弃，还是朝我冲了过来。之下，我也知道我自己做错了很多很多，但那都是被逼的，都是江南姨逼我的。我现在已经醒悟了，真的呀。之下，林业泽将我护在了身后，我还想说些什么骂周宇，但是身后却传来了江南姨的声音：周宇，你刚刚都说了些什么？江南姨冲到了周宇的身边，抬起手给了他一个巴掌。周宇，你混蛋！当初明明是你和我说宋之夏长得不如我，性格不如我，就连床上也不如我，所以你才不喜欢他的。你现在居然说是我逼你，我的脸黑了。这两个颠公颠婆吵架，为什么要拉上我，还把这么隐私的话在大庭广众里说出来，简直太不尊重我了。我已经不想进去在这里停留了，但江南姨却抓住了我。宋之夏，我有话想跟你说。我甩手，我跟你没什么好说的，但江南姨还是没打算放过我。宋之夏，我知道你爱面子，如果你不想我把事情闹大，就跟我聊聊。我看着江南姨那和以前一样漂亮的脸蛋，觉得有些特别的好笑。我好面子，不想事情闹大。江南姨，你清醒清醒吧，如果把事情闹大，大家是会议论我，还是你这个撬了闺蜜男朋友的小三？我的声音不大，但却落在围观的每一个人耳朵里，顿时所有人都窃窃私语起来。江南姨听到旁边对她的指指点点，气得瞪我一眼，很快就掩面跑了。而周宇早就丢下他跑了。我抬起头看向了一直在我旁边的林业泽。谢谢你呀，林总。林业泽还是一副云淡风轻的模样。你以前喜欢喊我面瘫男，我不就喊过几次，居然还记仇。我双手合十，之前我年少轻狂，还请林总大人有大量，原谅我吧。林业泽抬起手戳了戳我的脑袋，私下喊我叶泽就行了。吃饭了吗？我摇头，没来得及，刚出公司就被这颠公颠婆围住了。附近有家不错的料理，我请你，走吧。林业泽说着就朝前走去，我跟了上去，看了一下表，可是快要上班了。林业泽瞥我一眼，还有人会怪你迟到吗？那倒还真不会。那你可林业泽不一样啊，也没人会怪我。林业泽说着就抓住了我的手腕，快走，你问题太多了。我跟在林业泽后面去了他说的那家料理，是我大学的时候和林业泽来吃过的这家店。我也不知道他记不记得了，就没提这事。我和林业泽一边吃饭一边聊天，各自谈着毕业后的事情，相处也算融洽。只是吃着吃着，不知道聊到了什么话题，林业泽突然蹦出来了一句话：宋之夏，
我以前喜欢过你。我正在喝水，听到林叶泽的话，顿时呛了出来，喷了不少水。林叶泽给我递了几张手指，我吓得赶忙接过。林叶泽说话总是这么出其不意，大学就是这样，现在还是。我仔细地回忆着林叶泽的话，也不知道脑子抽了什么风，直接问道：那你现在是不喜欢我了是吧？林叶泽看着我笑了笑，不是哦，我等了这么久，可算是等到你和周宇分手了。我盯着林叶泽那双带着笑意的眼睛，彻底石化。周宇似乎真的欠了很多钱，他用自己仅剩不多的钱，每天都换招法的来哄我，或是拿着他精心选择的玫瑰，或是我最爱的包包，又或是给我订我最喜欢的餐厅。虽然每次我都不会同意，但也没有阻挡周宇。直到2个月后，我们恋爱6周年的纪念日，周宇又来了。这次他带来了一只小狗狗，那只小狗是我最喜欢的萨摩耶，很可爱。但我和周宇谈恋爱的时候，他说自己都快养不起，干嘛还要养狗，所以一直不同意我养。甚至偶尔他还会因为事业不顺心踹邻居的狗。可现在他居然送我狗，多讽刺！之夏，你看我给你送了什么礼物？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你给我一个机会，我会改过自新的。之前的事情都是我的错，以后我绝对不会再犯了。周宇前言不搭后语地向我道歉。我接过了周宇手里的笼子，周宇还以为我原谅他了，激动地想就要扑到我的身边，但我却抬手推开了他，迅速退后了一步，拿出手机给周宇转了钱。虽然不知道这狗狗多少钱，但我给你的绝对够了。我求你以后千万别再来找我，我根本不可能原谅你。周宇摇摇头，一脸不敢相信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之夏，你最爱我了，你说过离不开我的。我觉得周宇是把我当傻子了，立刻吼道：我是恋爱脑，但不是傻逼。周宇猩红着眼眶求我：不是的，之夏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但是你看到了，我真的知错了，而且之前的事我都会改的呀。我已经烦得想要打电话报警了，但这个时候林叶泽来了。周宇，他已经有男朋友了。周宇立刻瞪着林叶泽：谁？怎么可能？我走上前拉住林叶泽的手，靠在他的肩头，笑眯眯地看着周宇反问：怎么不可能？周宇像是被雷劈了一样，不敢相信。这怎么可能？我看着周宇，郑重说道：周宇，我再说最后一次，我们已经结束了，我这辈子不可能原谅你。可周宇还是不相信。不会的，你们一定是演戏骗我。之夏，你不是最喜欢我的了吗？你到底为什么呀？为什么？周宇吵得我心烦。于是我当着周宇的面前踮起脚尖亲了林叶泽一口。周宇看到这个画面，尖叫一声，跪在地上：之夏，之夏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求求你，求求你原谅我，你不要和林叶泽在一起，你答应过陪我一辈子的呀。我有些生气，这个誓言是你先打破的。周宇掩面哭泣，还在不停地道歉，但林叶泽也没了力气，拽着他的领带给他扔了出去。从那以后，我好像没听到过周宇的消息。1年后，我和林叶泽结婚了。婚礼当天来了很多人，最热闹的还是大学同学那一桌。所有人都说不相信我们会在一起，可我们偏偏在一起了。我在化妆间化妆的时候，大学同学却急匆匆地走了进来，着急地说道：之夏，周宇来了，点名要见你，不知道是不是要闹什么。我有些惊讶，但还是走了出去。周宇要比我之前见到的时候更加憔悴了，整张脸都蓬头垢面，身上的衣服也缝缝补补的。听说他并没有还清高利贷，
这一年应该是躲躲藏藏的。周宇将手里的捧花递给我，之夏，对不起，我知道我欠你一句道歉，虽然道歉没有用，但我还是想和你说一句对不起。我低下头看着周宇手里的玫瑰花。周宇，你到现在都不知道，我最讨厌的就是玫瑰花了。周宇有些僵硬，可能他也想起来我跟他说过这件事的，但他根本记不住，不是吗？林叶泽恰好这时走到我的身边，牵住我的手。我挽住了林叶泽的手臂。周宇，我们要结婚了，请你不要再来打扰我了。周宇却突然跪在地下，掩面哭泣。之夏，我真的好爱你啊！和你分开的每一分每一秒，我都在想你。我面无表情地退后一步，对着身后的保安说道：“将他赶出去。”周宇的道歉我根本就不会接受，而我也会像自己说的那样，永远都不原谅他。我和林叶泽度蜜月的时候，我在新闻上看到了江南怡和周宇的消息，是在刑事新闻。江南怡夜半找到了周宇，一刀将他砍死，后来为了泄愤，还砍了他20刀，最后分尸后自首。我看着这个新闻，不禁有些唏嘘。我曾经最爱的2个人，如今一个是一堆白骨，一个是死刑犯。林叶泽将我的手机黑了屏。宋之夏，外面的风景不够你看吗？你要去关心这2个无关紧要的人。我看着外面的海水，转身抱住了林叶泽。对呀，不过还是我老公最好看，管那多是做什么？我只知道我现在很幸福，以后会更幸福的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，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